随手点赞，每天收获一个新的恋爱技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依然是带你们脱单的小念。兄妹，昨天啊，我收到一个粉丝的投稿，他说就是我和女生都互有好感，但是我们的关系一直停滞不前，怎么做才能让我们的关系更进一步呢？相信不少男生都会有同款的疑问。今天兄妹就来认真的解答一下吧。其实你们的关系到了这一步，聊天是起不到很大的一个效果的，这时候需要的是通过一些简单的肢体接触来升温，比如说你牵一下他的手，搭一下他的肩等等之类的。那怎么才能成功的牵到女生的手，不会让她反感呢？一般来说，女生都是比较不主动的，如果说你直接上去牵她的手或者是搭她的肩，她一定会潜意识的躲开你，因为你太突然了，她下意识就会对你有一个防御机制。还有的男生吧，想牵人家的手但是又不敢牵，这种要牵又不牵的，就会让女生认为你这个人猥琐还很不大方。甚至我见过还有一些比较直男的男生会去问女生，我可以牵你的手吗？或者是我可以亲你吗？你把这种尴尬性的问题丢给人家女生，你这样人家女生怎么回答你吗？类似于这种尴尬名场面，除非女生是一个性格比较外向的，否则大多数情况下女生都会害羞拒绝你。那正确的做法是什么呢？恋爱心理学上有个名词叫做合理化，意思就是让你的任意一个动作和行为变得合理，才会让人更容易接受你。就比如说你想牵女生的手，那你在牵她手之前，你需要给她一个台阶下。如果说你俩并排走在一个大街上，你突然去牵女生的手，她可能会直接躲开，甚至你们的关系会变得有点尴尬。但是换一个场景，你们在同时过马路的时候，这时候你去牵她的手，边牵她的手边说绿灯了绿灯了，快走快走。像这种情况下呢，女生一般都会愿意让你去牵她的手，就是她并不是随意给任意一个人就可以牵到的，只是因为当时正好过马路，正常的一个牵手而已。但是相信我，经过这一次牵手之后，女生的心中会有所波澜的，而且她对你的感觉会更加不一样。还有一个方法就是你们并排走在路上的时候，突然呢你就指着远处的一个东西对她说，哎，你看这是什么东西啊，然后你的双手就自然而然的去搭在女生的双肩上。在这个过程中呢，你的动作会很自然，也会很合理化，她并不会拒绝你。这种给女生理由给女生台阶下的接触方式，真的不会让女生反感，不信你回去试一试，把简单的肢体接触合理化的去做，女生会更容易接受。当然了，这仅限于对你也有好感的女生，对你没有好感的女生的话，你得先让她对你产生好感才是最重要的。你是不是对她好也有一段时间了，为什么他还是对你没有感觉呢？那一定就是你身上对他没有吸引力，是时候该提升一下你的个人魅力了。你现在去我主页留言吸引两个字，我能手把手教你建立高价值吸引，在提升自我的同时轻松吸引到你喜欢的女生注意到你，甚至啊他会被你迷恋住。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，得要求之有道啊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你们有其他姐妹的情感困惑，可以随时激励我，我一直都在。我们下期见，还不赶紧关注我，带你去找女朋友啊。